伴我2年了，我跟你说啊，真的呢，家人们，你们也陪伴我时间久一点，我也给你们送那个，你手上的烧包骨板扎呢，就是烧糊了点，你看，自己爱烧糊的了。感谢小冰冰，谢谢送我的人气票票，哎呦，比个心，感谢感谢。我的等级要去你家做老母鸡的，你的等级不够，520的等级不够，你这个汉裤送不送就不行了，不有的哈，我又不是卖的，我这又不是生产内裤的，我们就是帮我们自己这些老百姓、老农民啊，卖一点姜了、红薯了，卖一点这些嘛，你叫我去哪块搞一个裤子送给你啊？不要逼着谷子小儿啊！真的，真的是，感谢我家陈哥，谢谢陈大哥送给我的灯牌，感谢我家静忍哥哥，谢谢我家静忍哥哥送给我的，真好看哦！大量送汉裤又来，就能不能正常一点？正常一点，兄弟姐妹们个，正常一点，不送汉裤，哪里有送汉裤？我什么时候说过呀？我没有说过这种话。就你们在直播间自己说嘛，把我急了，心脏病还不得急出来。这个奥特曼也是，点微豹子的是瞎说的个，不送哪里送呢？不有得送过啊！你们喜欢吃柿子的，我们去拍一拍。加万师傅不有折的柿子了。昨天晚上吃太多了，昨天晚上去城上逛了一圈，然后我就买了点柿子吃的多呢。大量送小狗也不有送。买柿子我们就吃柿子，就送柿子个，买甜柿就发甜柿，5斤包邮，5斤包邮，15块包5斤包邮，现摘现发个，现摘现发，最后几天了，也只有最后几天了，因为季节已经过去了个，我怕你们觉得心里面吃这个甜柿吃他会觉得说还吃不够，所以我又去给你们加了几张，这2天是挑最炉的发了，最炉的也已经很红了个。买柿子送小狗啊，不用送小狗啊，就不要急我了。买柿子送汉裤也不用送过，婆娘也不用送过，一个都不用送。欢迎我们家的40级大哥，欢迎来到我的直播间啊。我们这个柿子就已经鹅囊卖了，你们之前买过的15块8的还是15块85斤包邮。15块8 5斤包邮，又脆又甜，很好吃。我们宝山的本地的甜脆柿子啊，咱们收到货呢，坏果包赔，坏一个赔一个，坏2个赔2个呢，嘎。喜欢吃的我们下方小黄车里面去拍一拍，公屏上走一单他就送了啊。喜欢的咱们去拍一单也不送，拍一单这个柿子总共才15块8，它还5斤，还加上运费没。我再送你一个内裤了，再送你一个小狗嘛，你要想想，我家一个狗600块钱一耳呢，我家一个金毛狗狗600块钱一耳呢，你拍个柿子你就让我送你一耳狗，我真的贴了内裤大家都贴不有得掉呢。公屏上走一波小狗，不有的小狗送，我家一个小狗，我家一个小狗是养了1年才生出来2小耳，一窝狗生6耳，到了家才活着2耳。不有的小狗噶，不有的小狗送，兄弟姐妹们，你们不要在直播间带节奏啊！带个节奏，我卖柿子卖不出客了，我不有送过东西。兄弟姐妹们，我从来不有就买柿子，从来就不有送过，我们就坏果包赔，果坏了我们赔过呢，就是快递小哥8块腹肌太厉害了，他扔个快递扔的太狠了啦。欢迎我家小五哥哥，欢迎我家小五哥，所以我就补发了，但是不有送过内裤，不有送过小狗，那个小狗记得不好记嘛，记得不好记啊。这骗你们的，前2天我买了几斤柿子，还送我1条内裤了，我不有送，没有，不要急我呀，不有送过啊。我们喜欢吃的去拍柿子就行了，柿子已经尾期了，快点拍个。香油卖完了，小五哥香油不有卖完呢，香油不有卖完吗？那个香油是挖不出来，我们卖的太快了，一单就一天晚上就卖了43单，然后是大叔跟青蛙哥他们2个挖不严，现在就暂停几天，等他们把红薯挖了堆在我这里大门口之后，我们又回去一晚上给他卖掉了嘛，嘎。
小野马，你不能骗粉丝，我不有骗粉丝啊！我的粉丝长得这么好看，对我这么好，我咋舍得骗你们呢？我真的不有送。蒋先生，你不要在直播间带节奏，你都不有给我下一档柿子吗？你还说我送过人家内裤了哈？我不有送过个，前两天买了2斤柿子，送了你一只小狗。心照不宣，你家都不有在吗？你说你跟我买柿子，你不有买啊？家人们他直接他不有买柿子，他就说我送了他狗，急着我那个。感谢我家龙阳区江森马蜂养殖大锅，谢谢的灯牌个，我也买了，还送了我一个，给我寄点过来。小五哥等着大叔挖得了，我给你寄点个。我们家小五哥们一直支持我，给我发了这么多的墨镜，然后我一定送给你一单。等到我的伤员挖回来了，我给你寄一单，小五哥啊，你就在那个地球号里面发我个地址就行。哎呦味道不什么哎呦味道啊！不要说这种话呢，半夜3更的，你个肾呢？说这种话不礼貌，啊，认得不礼貌。橘子是纯甜的还是纯酸的？酸甜的。橘子是带着8分甜，2分酸，也甜的，就是2分酸，有点酸呢。它跟柿子比起来了嘛，它是酸的，但是也不是鹅酸那种感觉。我都没买，那个蒋先生他不有买过啊？你怎么跟人家说货发出来了你就不认账？我不有啊，我真的不有啊，不是说我给你们送过东西，我私底下不有送过，我只有刚刚答应了我们直播间的小五哥给他送，是因为我们2个就是处的老好的那种小辈儿了，然后是特意来我就给我送过礼物嘛，给他，我就给他送点了嘛，买柿子送小狗不有事啊，没，说不有送嘛就不有送了。感谢我家凉凉徒弟，谢谢送的粉丝团加灯牌，谢谢啊。柿子哪里发货？柿子我们柿子比麻发货，柿子比麻发货嘎，柿子比麻发货，云南保山比麻发货。前天我也买柿子了，你还送我一只小狗呢，我不有送。天气冷了记得保暖。好的，小五哥，天气暖了，天气冷了，你要记得烤火个。你也是记得保暖，现在已经早上冷了，脖子热了，是吧？板带区分眼睛涩了，你在路上开着你的小毛驴的时候，就也记得多加点羽绒服个。我是旁边烤着火了。我的发货了没有？为爱停留，你拍了什么？你的发货了没有？你拍了啥？擦苏姐姐，我叫我叫小野马牙擦苏姐姐了，为什么叫个姐姐还要哭啊？别急我，你给他说哭了，我不有说哭，我都不有说，我不有给人家送过一些东西，狗也不有送过，什么都不有送过啊。师傅在哪里播？我在瓦都啊，我在瓦都，你们来过不？瓦都播姜，然后明天我会给你们上这种小黄姜，也小青姜嘞。你们喜欢姜的，明天在直播间跟我拍一拍啊！这个姜也好呢，下面佐料的，我们早上会播姜啊。然后我现在不有挂车，所以就不跟你们讲了，明天挂车给你们讲啊。前2天跟他买山药，还送了我一只小狗呢，我不有啊，心照不宣说买山药我也不有送，你就在我的背后嘛，我给你送狗，我还不直接送给你家。买柿子大量送汉裤了。不有送，我旁边有些老爷爷老奶奶呢，你们不要在直播间带节奏，急着我呢，个认得叫小母马，叫小野马。妈呀，柿子的话我们下单了没有？下单了就已经发货了，今天下单完了之后，那姐姐他们马上去摘，明天就发货嘎。买姜送不送汉裤？买姜也不送，哎呀，这个小灰豹子的。小金毛多少钱一只？小金毛是公的5卢伯，母的5伯。啊，我下单了，能不能生小狗？你下单就直接给你发柿子噶，有柿子我们就发柿子，好几天了，下单就谢谢家人们的支持了，感谢个。为什么公的要卢伯，母的要5伯？因为重男轻女啊。是因为一窝总共有6只小狗，只有2只是公的，你全部都是母的，其他的全部都是母的。然后公的就是好多人喜欢买公的，为啥呢？重男轻女还是这个思想，还是这个思想。
母的它不是会下鞍吗？会下，但是有的养狗的它需要，但是大部分的家人们他不喜欢母的，养着养着他就去被别人骗走了。就是跟你养一个姑娘是一个意思。你养一个女儿，你好不容易把她哄着哄着长大之后，就被小黄毛骗走了，是一个意思，嘎。母的颜色啊，好呢，我们家有2种颜色，一种是白金毛，一种是黄金毛。如果来的话，来我家买的话，我不在家，你们搜索一个抖音号叫金毛与大叔，联系他嘎，联系他一下，是我的姥爷。就像人。